我就说不走他们了。啊，来来来，先别喝了，来说你们一遍又一遍，就撵不走你们了，是吧？哎，你咋不跑呢？没来得及、啊。没来得及，我跟你说多遍了，这地方不能待，这火车底，一会儿火车开了咋整啊？咋的？你一来火车就要走，我这全都三线了没了，这是个火车公园好不好？那就算是公园，也不能在这喝酒。